救阿姑。哦，好大哦，好呀，应该有28了，哇，比我想象中还大。哦，这边又有一个垃圾，等一下我们把它带走。哇，哇，超大的，这里果然有大只的。三天前也是一样，同样的位置。哦，快死了，这只说不定有死的。哦，喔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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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喔，没有齿啊，大概28。我们把这只顺便带走。哦，这只大概27、28。哦，哇哩哩嘞，好好。好扁扁，一只大概27、28。啊，娘喂，错吼！今天来爬山哦，今天速度很快哦，一下子就到这里了，下切了。今天跟三天前来的地方是一样的，这边就是有一段比较陡，所以一定要拉好绳子。哎。今天是可以到30度哦，可以，山里面还可以到30度，所以今天应该是算天气很好一天。到咯，今天一样要走到下面，我们三个人都要去下面，早上先掉下面，下午再上来掉这一段，这一段最长的这一段，早上先去下面掉，因为上次在下面掉的不错，所以先去下面。往下啊，就是在这一段，今天就是要掉这一段，特意选在这边可以休息的，这整片的，因为今天会有30度，所以应该要找一个可以躲太阳的地方。这个木头之前，不是之前，几天前掉到这里而已。两个钓友还要下去下面那个点，啊，我要从这里开始钓，我上次就从这里开始钓。然后掉到那里，中午下午再上去，那里有那个垃圾啤酒罐，这边很少人来，还有垃圾，我们把它带走。这个看起来蛮久了，等一下就在这边先休息吃早餐。啊，整段这边都有树荫，有没有？其中有树荫，奇怪啊，很漂亮哈。整段都有树荫，夏天就可以在这边休息了。而且夏天38度的时候，可以在这边泡水。这里的水超冰的，然后上面又晒不到太阳，泡在这边喝啤酒，夏天的时候一定很爽。不过现在30度还不能泡，会寒。早点，今天有够早的。现在才7点多而已，今天脚程超快。吃昨天吃剩的鹅头，现在来西边都要吃4餐，到西边1餐，中午1餐。2点多一餐，然后4点多再吃一餐。你感觉超饿了，现在还没出太阳哎，可惜了，这段出太阳超漂亮的。吃早点的时候已经有看到鱼在翻了。今天天气热啊，应该像夏天一样，一早鱼就会翻了。因为这里鱼蛮多的，鱼会翻吼，表示它比较早进入状况啦，太嘎啦。那上次试过了吼，伊就是赶快啦，我顶盖我说我那个这个吐司有改良过，对不对？上次试过之后觉得袂歹，大概齁高，然后 Q 度
够高，用起来又省，不用很大块了，因为它很 Q 啊，你只要勾一小片啊，伊都不会 lucky 啊，这错了伊都不会 lucky 啊。不过当然也是要买好的吐司啊，你不要买那个家乐福的一款呢，上俗的迄都无效啊，伊钓鱼爱用好的，一款呢吼，比较好，比较任性啊，哦 ，QQ 啊那个，钓好了，好了，等一下从这个畜牧这边开始钓，太阳快照到喽，七点多了，今天很早，应该可以钓很久。石头缝啊，这种缝很漂亮哦，刚好是洗这个角度的，这样水看嘛。如果能哦哦哦丢哦哦哦哦哦，送马上送，哦哦靠，冲下去了，靠腰，水讲水丢，我还钻进去洞里面，哇还跑哎、欸。这么有力哦！哦哦哦，不小哦，应该有二十几了。哦，来来来来来，嚯、哦，他是中了马上乱冲。哦，不错不错，那随钓随冲，哇塞，他还很凶哎。哎哎哎，不要跳不要跳，啊别跳跳跳跳，不要跳不要跳。哦，没办没办，不跟他跑还有点不行哎，大概22公分左右吧。我就说这种洞有鱼吧，他刚好那个石头缝刚好尖的有没有？也开有旁啊，然后这个流刚好这样流哈、哦，如果能洗到那个石头缝。应该有鱼啊，差不多差不多这里，对，差不多这里，看看看看有没有洗，有没有进去，啊，哎丢啊，哇你嘞嘞，洗进去了我还不知道，哦又来一次，哇，超咬，我一开始就超咬，哇。刚刚洗进去了还不知道，哇，这只公的，哦嗦嗦，哇，这只比刚刚那只大，哇哦，哇哇哇，不要跳不要跳，哦，刚刚洗进去洞里面呢，我还不知道，被它含住了，哇塞，连两只都这么粗啊！这只也差不多22、23左右，哦，尾面拢变白啊，就夹夹。弄了，后面这一段跟我上次来钓的时候是一样，哦，拢有较粗，这段鱼有较粗啊，哇，沉沉沉，这只毛超过20啊，游游袂活啊，你就知影。有一定的极速了，哦，还要跑，还要下去，还好这一段这种赖可以控制，而且可以跟着它跑。哦，又阿古，哦，好大哦，好呀，应该有28了，哇，比我想象中还要大，哦，哦这边又有一个垃圾，等一下我们把它带走。哇超大的，这里果然有大只的，三天前也是一样，同样的位置，哦快死了，这只说不定有死的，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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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没有死啊，大概28，我们把这次顺便带走。哦，这只大概27、28，哦，哇哩嘞嘞，好好，
哦，变变，一只大概2728，哦哦哦哦哦，靠腰钩子打到我手上，第二鱼就是这样，哎，贯穿了他的嘴，妈的嘞，这样怎么弄？打穿过去了，哇滴的，弄不出来哦，出来出来，哎，哇，好腰，拍水拍水，哎，哦哦哦，钩子贯穿他的嘴，刚好。刚好绕了一圈呐、啊！哦哦哦哦哦哦哦！不要冲动，不要冲动！哦哦，啊娘喂！错吼，中了！太阳快照到了、哦，这只也不错。你看伊拢无啥收无？看那木鹰都在那边，顶顶顶，而且拉不大动，有二五了，有二五了。这只有25，这边唯一要注意就是卖回正鱼坑哎，这边都是缓流区哦，比较好控制。哎，来来来，不错不错，啊没有25啦，大概23，哇，大概二三，差不多2223。